大家好，我是巨大车的小蔡，很开心又带大家来试车哈。这一台是 CX-5 2025年式样哈，2轮传动的。车主在刚拿到新车的时候，他就把避震器做了一个更换那个 CX-5 1代的 Low Force Sport 就 KYB 的黄筒。那搭配起来之后几个问题，第一个是车身高度下不来啊，一直都维持大概在4指半。第二个问题的话，就是它后轮后轴会有异音啊，换完之后会有异音。那因为其实它要把配件去移转过去上座啦等等之类的，基本上这样是可以做安装啊，但是阻尼配重啦、车重的问题啊，这些都不是针对 CX-5 2代来搭配。那车主呢一直很犹豫，看到在 YouTube 上面我们之前装过这个 HR 的一个短弹簧，高度呢3指左右是他想要的，然后我们来接下来去做一个更换。那目前我们已经更换完成了哈，主要是针对它的车身高度，然后异音的部分呢，还有路感的部分，我们来跟大家做一个说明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试车了 ，Let's go。不过说实在话哈，这个异音的问题是解决了哦，因为当初可能是因为组装问题，或是因为弹簧问题，其实现在已经不可考了，因为我们已经换上新的 HR 短弹簧，所以这部分呢异音处理好，但是有可能是2个原因。OK， 那接下来我们继续看一个路感的一个行驶的状况。我们现在时速呢大概70左右，然后我们来过弯，在换车道跟过弯中换车道呢，这个稳定性非常的高哦。开起来其实跟轿车有点类似啊，也没有过多的弹跳哈，通常在一次就已经吸震完成了。当然了，它因为搭配了 KYB 的黄筒，所以吸震效果会特别的优秀，特别强啊，所以不太会感受到第2或第3次的复式弹跳。1分前震1分后啊，德国弹簧有德国弹簧的一个强项啊，做起来 Q， 然后耐用度高，车身降低的部分有很多种可以做选择。OK， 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车身高度的部分啦 ，Let's go。